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一个脚丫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小马桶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双色奶酪棒，把它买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麦克风糖，双色奶酪棒，曲奇蛋，小铲子糖，今天我们来吃骰子糖，3种颜色。先来吃这个紫色，再来一个绿色。小剪刀，再来吃这个红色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眼珠糖，汉堡糖。奶酪棒，眼珠棒棒糖，仙女魔法棒，有一个果酱，来放上果酱。小姐，你怎么不唱呀？不唱了，姐姐，我都超饿了。那再唱一会儿嘛，再唱会儿姐姐赶紧糖果吃吗？不行，我要先吃一个糖果。那你要先吃哪个糖呢？我要吃那个话筒糖。好，话筒糖，姐给你拿。哇，这么多，还带闪灯呢。这个好吗？好耶，姐姐，我最喜欢这个了。哇，黄色的跟你们手机黄色的这边一样吗？秀出来给姐姐看看，像黄宝石一样，对不对？来，小仙，哇，你衣服就给我吃没了，那么大一个话筒糖呀！太好吃了，我没忍住，姐姐。好啦，接着唱啦。草莓味的棒棒糖，苹果味的棒棒糖，可乐味的棒棒糖，咖啡味的棒棒糖。这个也是个糖果哟，哇，我要吃哪个呢？我要吃这个最大的汉堡糖吧。哇，这么大一个汉堡。姐，你在看什么呢？我也想看呢。你别管小妈妈，你怎么还哭上了呀，姐姐？哎，不是你别管了。你告诉我嘛，你到底在看什么呢？看小罗在电视呢，你在救他妈妈呢。你快点别看了，姐姐，你帮我找一下我妹妹吧。你妹妹找不见了？是呀，我不知道她跑哪里了。我怎么听见你说？我也知道了，好像是从冰箱里面传出来的。这个冰箱门怎么打开了？是你吗？不是我啊，姐姐。那怎么打开了呀？我也不知道呀。啊，我冰箱里好多糖果呢。啊，我看少了没有？我的汉堡糖，我的大肠，我的小猴屁屁糖，我的转转糖，我的抱抱猪，我的脚丫糖果，我的眼镜糖，还有我的小手糖果。这里怎么还有一个小妈妈呀？啊，我还有我的辣椒糖，你怎么跑我这里啦？刚刚有个大鳄鱼一直追我姐姐，我害怕。那好吧，你们两个坐这晒太阳吧。姐姐开始先吃糖果喽，我先吃这个辣条。我也想吃，姐姐。这个辣条太辣了，你俩不能吃。不嘛，姐姐，我就要吃辣条，我都好久没吃辣条了，我特别想吃，你就给我吃一口嘛，行不行啊？拜托啦。行不行？怎么就是不听劝呢？来，你吃一口。不辣，姐姐，不辣。我也要吃，姐姐。那你也吃。哇，怎么这么辣呀？你个臭妹妹，你骗我，怎么不辣呀？都把我辣死了。辣，好辣，姐姐。你吃糖果，姐姐来。哇，你一口就把我那个大汉堡那么大一个汉堡给我吃完了。我也要吃，姐姐。好，给你姐姐了，你吃个棒棒糖。哇，你也一口没吃没啊？你们兄弟两个真的是一口都不给我留。哼，我吃个小糖果，也不让你们俩吃。不好意思，姐姐，我们没忍住嘛，那个糖果太甜了呀。哇，还是绿色的。
吗？跟着手机绿色的地方一样吗？是不是姐姐？我站好，我看看。姐姐，你别光自己吃啊，你跟我们也分享一下嘛，我们也没有吃过这个脚丫糖呀。我也想吃呢，这个坏姐姐不给我吃，她光自己吃啊，她把糖果全吃完了。怎么办啊，小公主们？来吃这个抱抱猪。这个抱抱猪我也想吃，姐姐，给我吃一口嘛，行不行啊？行吧，姐姐。可以吗？不行，我还不够吃呢。你个臭姐姐，你个小气鬼，你光自己吃也不跟我们分享，我急死了！我现在心情就像你们手机里边第一个表情包。怎么办呢，小公主们？她真的一口都不给我留。再吃口转转糖。哇，还可以转哦。我还想吃这个转转糖。不能再给人家吃了。你个坏姐姐，我再也不要跟你玩了。走吧，看你妈买菜回来了吗？拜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糖果，先来吃眼珠糖。葡萄包装奶糖。骰子糖。奥特曼棒棒糖。麦克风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看看里面是什么。是一个曲奇蛋，我有一个小戒指，粉色的爱心的形状，有一包小糖果，还有一个贴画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毛毛虫棒棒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曲奇蛋。曲奇蛋，有一个佩奇贴画，小哨子，还有一个糖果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小汽车曲奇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汉堡糖，奶酪棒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奶酪棒，哪吒奶酪棒，科技猫巧克力，西瓜泡泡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
先吃手机糖。爆皮葡萄。